你有时候没有做好就业的准备，你就被推到职场上。你只是好好念书而已，你对人际互动，你对职场，你对于别的程度没有你那么好，念书习惯没有你那么好，家庭经济状况没有你那么好的人的世界，你完全的不理解，你就突然变成工程师，你就突然变成老师，你就突然变成医生，你就从你的世界当中做你觉得该做的事情，讲你觉得该说的话，你就得罪了很多人。所以要注意，不要让自己变成一个讨厌的人。我跟你说过，我叫你上课要专心，说是德育群育的训练，我相信你有很美好的未来，可是我更希望你周遭的人也很辛苦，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体会。所以我不知道，当然啦，一个医生养成的过程，一个老师养成的过程，一个工程师养成的过程，应该会有一点点这些东西在里面，但是大家在当学生的时候都会觉得这是不重要的，都会觉得这是废课，就不用去上也可以，就跟我讲一些是什么东西啊，就自己臭屁的不得了，以为这些东西 不重要。你后来有一天才会发现这个很重要，通常是你跌倒的时候你才会发现原来这个东西很重要，所以你现在要先记得，好不好？要先记得。那你觉得说啊，我不要过这样的生活，我想要很利落的直接说这些话，欢迎来到无聊的知识殿堂的传授领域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很放肆的讲啊，大家这是图片呢，是不是图片以后就是会遗传了？啊，我讲的是黑板，我讲的又不是你，对不对？你就会觉得还好。可是我刚刚有没有说到，如果你家有亲戚朋友或你自己就会这样，你听的是不是就很不舒服？那你在医院是不是有极高的比例？不然他来医院干嘛？对不对？所以你会极高的比例遇到是这样子的人啊，所以你自己就要注意了。